Hello， 大家好，这里是好玩长姿势的 DIY 汽车养护节目《撸车师兄》。前段时间的梅雨季节，相信大家都记忆犹新。虽然现在每天都艳阳高照，但是我依然还是收到很多老哥私信我同一个问题，就是之前雨下得很大的那几天，车子都有不同程度的泡水，虽然泡得不深，水只淹过了半个轮胎，但是之后就出现了刹车异响的情况。这个问题有办法能够自己解决吗？当然有。那么我们今天就来自己动手解决轮胎泡过水之后的刹车异响问题。首先需要准备的工具还是一如既往的简单，分别是千斤顶、扭矩扳手、铁刷子、WD-40多用途产品、WD-40零部件清洗剂以及铜基润滑纸。那么我们就开始吧。第一步，拆卸泡过水的轮胎。当然，你也可以只拆卸出现异响的轮胎，然后待会儿去解决异响的问题。但是我还是建议各位，如果要保养，还是4个轮子全保养一次比较好。毕竟一般泡水也是4个轮子都在水里，要异响的话，迟早也都会出现异响，不如一次全搞定。其次，一般泡过水的轮胎，它的固定螺丝都会比较难拧松，这是因为水会进入到螺纹的缝隙当中，导致螺纹生锈，所以可以提前喷一些 WD-40在这个螺母的根部，然后稍等30秒钟就能够轻松的拧下螺丝了。因为 WD-40有着很不错的驱水、除锈和润滑的作用，所以如果你对拧轮胎螺丝没有什么信心，那么出去长途旅行的时候，建议常备一瓶当做随车工具。OK， 在拧下全部的轮胎螺丝之后，你有可能会惊奇的发现，你的轮胎依然没有要掉下来的意思。这是因为在泡过水之后，轮毂和刹车盘或者刹车骨的接触面积上，很有可能因为生锈而发生了粘连。通俗来说，就是锈在一起了。那么这个时候依然还是可以往轮毂和刹车盘的接触缝隙上喷上一点点 WD-40，让它慢慢从缝隙渗透进去，然后上下左右捶一下轮胎，轮子就可以松动掉下来了。第二步，清洗出现异响的刹车系统。现在的家用车刹车分布模式主要为碟刹和鼓刹，虽然结构看上去完全不同，但是它们泡过水之后出现刹车异响的原因却都是一样的，那就是刹车盘生锈之后，被刹车片刮下来的铁锈沉积在刹车片和刹车盘之间，造成摩擦异响。所以我们要做的就是彻底清洗干净这些沉积的铁锈和杂质。首先是鼓刹，之所以先说鼓刹，是因为鼓刹相对于碟刹来说更容易进水生锈，这是因为鼓刹这个鼓的形状其实是非常容易从这个缝隙里面渗漏水进去，但是会囤积在这个鼓里面，所以鼓刹里面经常就会残留很多水在里面。那么我们就先需要来拆掉这个刹车鼓，而拆掉刹车鼓的第一步就是松开手刹。这台车的刹车鼓的拆卸方式和其他的刹车鼓有一些略微的不同。首先它需要拆卸这个里面的主轴螺丝，那么我们先把这个护盖给它撬下来，就是这里面的这颗螺丝，这一颗螺丝就是这辆车后轮的主轴螺丝。OK， 接下来就需要调整里面的这个手刹拨片，让这个鼓能够正常的自由旋转。但是目前这个手刹已经被我们松开之后，这个鼓就已经可以正常的自由旋转了，那么就没有必要再去调里面的手刹拨片。但是如果这个时候你的鼓无法旋转，那么就需要去调整它。再接下来就需要使用到橡胶锤子，稍微震动一下这个刹车鼓，就可以把它往外拔出来了。OK， 就像这个样子，可以看出拆掉这个刹车鼓之后，这个里面真的有非常多的刹车粉末。各位可以看一下这个刹车泵的上面，这些都已经不是粉末了，这些是粉末已经和进去的水混合产生的泥沙了。这些粉末就是这个刹车鼓会产生刹车异响的原因。然后是这个鼓的里面也有更多的刹车粉末，在这个地方沉积了非常多的刹车粉末，所以我们就需要来清洗掉这些沉积的刹车粉末，使用零部件清洗剂直接冲洗它就可以。这里不用担心它会对刹车系统造成损坏，因为它本身就是针对刹车系统而研发的。可以看出底下冲下来的水真的非常的黑，就是那种纯黑水，这个就是刹车粉末灰尘所导致的。接下来就是来清洗这个刹车鼓，但是这个刹车鼓和其他的刹车鼓设计上有点不一样，法国人就是这么麻烦，因为这个刹车鼓把轴承和这个鼓做成了一体的，所以我们现在在清洗它之前，为了避免洗掉里面的润滑油，我们就需要使用到胶带来把这个轴承这里稍微遮蔽一下。OK， 接下来就可以来冲洗它了，依然还是把零部件清洗剂喷在这个刹车鼓的里面，然后再使用铁刷子把这些刹车粉末全部都刷掉就可以了。OK， 这样就把这个里面的刹车粉尘全部都洗干净了。OK， 在全部清洗干净之后，我们就可以来重新安装这个刹车鼓了，直接把它对上去，然后再安装这个大螺丝的垫片，
然后是这一颗螺母。但是在安装这颗大螺母的时候，一定要记住，因为这颗大螺母是固定了这整个轮胎的轴承，所以需要在这颗螺母的螺纹上抹上中等强度螺纹紧固胶，然后再把它安装回去。根据这辆车的维修说明书，这一颗轴承螺母需要被紧固到180牛米，所以我们就需要使用到扭矩扳手调整到180牛米，然后来紧固这一颗螺母。OK， 当然不要忘记再把里面的这个刹车的拨片给调整回它正确的位置。OK， 这样就调整到位了。那么如何判断鼓刹被调整好了呢？其实非常简单，我们在转动这个鼓刹的时候，能够听到里面有一点轻微的摩擦声，就说明现在这个手刹位置就已经被调整到位了。这样鼓刹就清理完成了。然后是大家见的最多的碟刹，可以看出我爸这辆车的碟刹真的很长时间都没有洗过了。这个上面一摸全是这种黄色的刹车粉末，这个就是造成刹车异响的一大原因，并且由于它从来都没有冲洗过，所以看这个碟刹上面生锈都非常严重，而且沉积在这个刹车片和刹车盘之间的这些杂质已经把这个刹车盘画出了非常深的沟槽，这个沟槽简直是我见过最深的刹车盘上的沟槽了。那么依然还是使用零部件清洗剂先冲洗掉上面的这些铁锈和灰尘，然后再使用铁刷子来刷掉上面的这些顽固的铁锈。可以看出，我光刷了一下，这个下面就已经刷下来了一层的铁锈和杂质，真的太多了。然后我们现在再喷一喷，可以看到流下来的这个清洁液的颜色都是咖啡色的，所以刹车盘和刹车片上真的有很多铁锈和灰尘，是需要大家日常就清理一下的。当然不要忘记要在这个刹车盘和刹车片之间也要喷一些。OK， 这样泡水之后的刹车分泵里的杂质和铁锈就彻底清洗干净了。第3步，重新安装轮胎。还记得刚刚第1步我们拆轮胎时候的艰难过程吗？所以为了防止轮毂和刹车盘再次出现粘连，我们可以在它们的接触面上抹上一层薄薄的铜基润滑纸，下次拆轮胎的时候就不会出现粘连的情况了。最后把轮胎重新安装回去，当然每一颗轮胎螺丝还是要按照标准扭矩，用扭矩扳手来进行拧紧，这一点我在之前就反复强调过。如果各位需要更加详细的拆装轮胎的细节操作，可以回看撸车师兄第17集，一定对你有所帮助。OK， 这样就解决了车轮泡水以后出现刹车异响的问题，是不是非常简单？其实就是零部件清洗剂喷一喷就能搞定。如果这期视频能够帮助你解决车轮潮湿导致的刹车异响，那么请把它转发分享给你的朋友，并且帮我点个赞。如果你想要获得更多自己动手保养汽车姿势，关注撸车师兄，每周3、周5更新。我们下期再见，拜拜。